轻度风台洋流刷震动的速度真紧，气象署可能伫今仔日半暝啊就会发布海上风台警报。也若陆上风台警报的部分，可能是伫明仔载就会发布。而且即马各国的预测拢要讲，风台拢会对咱台湾东部登陆。轻度风台洋流今仔日透早2点，伫台北的东南东方1400公里的所在，以1点钟23公里的速度继续向西边刷震动。强度有小可变较大，有可能会变做中度风台。气象署上紧今仔日暗时就会发海上风台警报。它会以稳定的速度接近我们，那有可能呢，最快在今天深夜，或是到明天的清晨早上的这个时间点，这一段时间是有可能发布海上台风警报的。那至于陆上台风警报，也有可能会是在明天白天这段期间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拜三、拜四，也是洋流风台上晚台湾的时阵，气象署预测风台自台湾的东部登陆。那今天、明天，它大致上会以稳定的速度往西，预计在后天周三的时候，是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间点。那依目前的路径预测，它有可能会往我们东半部陆地登陆。拜三是洋流风台影响台湾上严重的时阵，全台湾拢会落雨。北台湾、宜兰甲花莲，抑有南部的山区，会只有局部大水雨，因为风台行真紧。拜四早起抑会落大雨，淹过过头了，风台刷起台湾海峡，雨就会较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同齐来关心天气，风台还未来进前，伫今仔日各地头拢是高温烧热，高温普遍有31度至35度，也伫大台北地区有的所在高温甚至有机会到36度。所以气象署伫今仔日嘛有针对双北发布高温资讯，拢是到伽马式的高温灯号，咱同齐看分图。今仔日水气有略略增加，早起伫中部沿海、南部地区拢有零散的短暂阵雨，也是雷公雨。其他的所在今仔日是多云到好天的天气。过到了后，伫西半部、宜兰、花莲、台东山区有局部短暂雷阵雨，而且无排除有局部大雨。一若西半部的山区、挖近山区的所在，嘛局部的所在可能会出现短时间内的强降雨。